顶礼拜五到礼拜国际音乐节伫高雄举办，毋过有一寡争议。有工头枪指控讲，本地客局是签3天，煞临时放太点钟，有一寡卖票活动向向改做公开活动，引起消费者的不满。 表演者热情表演伫台卡林调说真冷清，这场伫高雄举办的音乐节活动有公道性指控，签订3天劳动契约，是因为领调无如预期，缩减着上班的时间，甚至第3天互要求唔免上班，错过影响48人。说让我们做满3天，然后每小时200，然后做9个小时，所以我们第一天其实就已经少领200块了。第2天下班回到家了之后，他们直接在群组单方面的跟我们说直接取消。 我们第3天的所有的工作，这会违反劳基法第22条第2项的规定，可处雇主2万至100万元的罚款。 因电视新资料证明时间经验拢改过，最后一天甚至未调。市府劳工局表示，这涉嫌违反着劳基法，但是主办单位讲，正在是委托高雄厂商找热心的工读生，无要求一届3天拢爱到，薪资嘛拢有付。我们公司其实没有跟工读生直接签订所谓的劳工契约，我们当初透过高雄当地的厂商协助我们去找工读生进来。 这场音乐节连续办3天，官网售票，3天票上悬将近2万块，单日票嘛将近3000，所以领调无如预期。主办单位紧急伫21号宣布，活动最后一天发票第当入场，嘛互一部分买票的民众非常不满。有花钱购买票第3天可以进去，没购买票的也可以进去，所以他至少要处理第3天的退费的问题。 主办单位表示会退第3天的票价，若是买3天票，就会退1/3。除了官网，嘛伫活动会场外口提前来通知。市府回应，若消费者有疑虑，会当申诉，伊嘛会通知业者来说明。记者王刘婷、陈hen坤报道。